动电视爱社区 BB 宽屏 BBTV 卡拉 OK 欢唱赛活动正式开始。首先欢迎台南社区大学台江分校小精灵肚皮舞班带来精彩的表演，掌声欢迎他们。全部会知影，昨暝后了几暝也知影，可爱的目屎是若亲像一粒一粒闪烁的露水样，将我出生头一摆的甘美的起思念，予我心内欢喜也惊，目屎也流落。掌声，谢谢他们这群可爱的小朋友，谢谢你们。好，那接下来呢，带来第二个舞码是波斯湾甩发舞，那是代表是波斯湾妇女哦，在日常生活跟节庆活动聚会时呢，他们所跳的舞蹈，算是波斯湾妇女的一个社交舞。让我们掌声欢迎。
再一次欢迎他们带来第3首舞蹈。我们台南社区大学台江废校小精灵舞蹈班这群可爱的小朋友带精彩的肚皮舞表演，谢谢他们。现场所有贵宾、市民乡亲，大家晚安，我是秦碧纯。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徐千秀。又到了大家期待已久的第11届用电视爱社区 BB 宽屏 BBTV 卡拉 OK 欢唱赛，我们第一场的安南区初赛哦。没错，那我们的卡拉 OK 比赛举办到今年也第11届、第11年了，真的非常谢谢我们所有台南乡亲好朋友呢，对我们有线电视举办卡拉 OK 比赛呢长期的支持跟爱护。那当然呢，为了鼓励大家哦，可以来到我们现场帮我们所有的参赛者加油打气。所以呢，在我们今年的每一场比赛呢，我们都会准备一台32寸的液晶电视来跟我们现场的朋友来摸彩。那至于怎么样来进行摸彩呢？就是呢，来到现场每一个朋友都可以到我们服务台去领取一张摸彩券。那当然以示公平，一个人只能领取1张哦。那领取完以后呢，我们工作人员会在你的手上盖一个纪念章，那就不可以重复来领取喽。对，没错。然后大家记得这个摸彩券呢，你在我们国语组开始比赛之前，一定要投入摸彩箱。对，而且呢，我们最后在摸这一台32寸的液晶电视的时候，
本人一定要在现没场，错所以才可以领取哦，不可以代领哦。那当然了，今天虽然这个晚上感觉蛮凉快的，可是其实白天真的非常热，所以呢，我们主办单位非常贴心哦，所以特别准备了上化糖厂的冰棒呢，要给我们现场的朋友来享用。那待会呢，我们的工作人员呢也会把这个冰棒送给大家。那当然喽，还有就是说，在我们今天现场有一个活动摊位哦，就是我们的有线电视的数位推广的活动单位。那在今天呢，要偷偷告诉大家，今天我们的比赛当中呢，我们会有2个阶段的有线电视的数位机上和互动游戏时间。那这个游戏时间呢，会让大家呢可以拿到很多的礼品哦。所以呢，如果你想要拿到这些奖品的话呢，现在不妨到我们的活动摊位呢，先去试验一下，先去练习一下怎么来操作数位机上盒。对，那待会儿呢就可以挑战来拿大奖哦，对不对？对，会回答越多，可以拿越多。对，而且机会难得哦，所以而且现在大家在家里都使用我们的数位机上盒嘛，透过这个游戏也是希望大家可以了解我们数位机上盒各种功能。对，有什么功能？因为很多功能其实大家都没有好好去运用它。没错，所以呢，透过我们今天的活动，大家一定要多多了解我们数位机上盒哦。对，好，那其实我们活动呢，真的不简单，办到第11届了，哇，好厉害！对，那我们要感谢很多单位，而且尤其我们今天哦，是因为我们这个活动还有结合了咱12点南天宫底户沉水圣诞哦，那我们算是系列活动当中呢，来给我们池王爷这样开场暖寿的啦哈。那后续后续呢，我们还有陆续一些活动，那当然我们就是说。板干和你喝哈，那我们变成指标性的一个比赛，那我们要感谢很多单位在爱喝改干下之类，我们才能够比赛越办的越大越丰富哦。好，那我们要来感谢一下哦，感谢安南区公所，还有南区、安平区、东区、中西区、北区区公所，以及国立台南生活美学馆。台南市政府新闻及国际关系处，还有安南区12殿南天宫、安平开台天后宫、北区的福安宫，还有台南大圆柏、富力电视台、快乐电视台、台南社区大学、雅马哈3叶机车、中华邮政台南邮局，非常感谢啊！因为咱今嘛今仔日吼，做些贵宾在赶摊啦，对啊，所以咱今嘛吼爱先邀请咱的立法委员吼来介绍一下，我们欢迎立法委员陈廷飞陈委员，欢迎陈委员要先上台来为我们的活动呢来致辞，来勉励一下我们的选手。我们欢迎陈廷飞委员，欢迎委员，谢谢我们2位主持人，我们的双子星3冠王，我们的吴董事长，还有我们现场有我们的安南区的大家长，咱的安区长以及咱安南区里长联谊会蔡会长高里长，以及咱的王议员，个咱3位评审老师，个咱现场所有咱的参赛者，咱这厝边头尾亲，我们今天所有的小朋友，今天的表演单位，个咱这好朋友，大家阿曼，大家好。好。哇，今仔日啦吼，特别无同款。咱过去伫咱12殿南天宫啦吼，来举办咱这个卡拉 OK 比赛啦吼，会当讲是已经是6年以来一个传统。只要一开始，一定是伫咱12殿南天宫，因为咱的吴董事长嘛是咱南天宫的主任委员，所以会当对着咱社区的付出，甲咱宗教文化推动，会当讲是非常的用心。但是今仔日特别，又搁是咱南天宫地府千岁圣诞的千秋，所以会当讲来祈求着咱地府千岁保佑咱今仔日。每一位咱的好朋友、参与的好朋友，拢会当事事顺心、事事如意。上重要是咱每一位参赛者，拢会当得到咱心目中的第1名。尤其咱的双子星3冠王，会当讲拢行入基站，甲咱社区结合做伙。上主要是希望讲会当取之社会，用之社会。所以咱希望借着咱这个卡拉 OK 比赛，互咱爱唱歌的人会当愈来愈较侪。歌王歌后越来越多，这嘛是咱大家共同参与社区活动上欢喜的所在。所以伫遮再次感谢大家庭委一路来拢互大家照顾疼惜，再次感谢。当然咱嘛希望讲会当为咱台南做更较侪代志，为大家做较侪咱未来规划。咱大家做伙拍拼，嘛祝每一位好朋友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感恩，谢谢。谢谢委员，谢谢委员的勉励。我们欢迎立法委员叶宜青叶委员，欢迎委员，欢迎。哇，委员好有活力，还小跑步呢。因为不要占用太多时间了。好贴心哦。是2位漂亮的主持人
这个双子星三冠王啊，咱的当属长吼，伊吼今仔拍到乌噜噜吼，庙会吼嘛是赶来三冠王跟双子星吼非常的贴心已经给咱办11届的这个歌唱比赛哈，从社区开始哈，让我们大家哈这个歌艺高强的人都可以发挥哈祝福今天所有的选手哈，拢会当唱出上界悬的水准哈嘛，希望咱大家哈会当借由三冠王双子星所办的这款的活动爱看电视爱唱歌哈，互咱的这个。生活品质更加的提高，祝福大家今天有个愉快的夜晚，就好大家会当欣赏上水的歌声就好咱这的歌手拢会当有上好的表现，谢谢大家。让我们欢迎咱台南市会副议长郭信良郭副议长，欢迎，马千里就带来台湾做节边嘞，谢谢您，欢迎。好，那我们李忠诚议员也一同上台。多谢哦，我认为表现真杰出，咱的李忠诚议员，虽然伊是国民党，我民进党，阮两个无共党，但是阮两个共派，真认真啊，真认真。咱真侪乡亲，包括咱郭正健里长、王金水里长，咱的朱意今仔日哦，真正真有心。就是咱董事长，伊做着咱南天宫的主任委员。逐档的歌唱比赛，第一站一定伫抓。伫遮咧表示对着咧地方的敬重、尊重，想处处社会、用处社会，甲地方的照顾之心之外，最主要是拄啊地府千岁的圣诞，借即个机会，甲伊恭祝、甲伊祝贺着。所以咱拍一个舞拍一个舞甲咱的董事长咧，咱咧。迄个啊咧，真正真用心。就我看到内底主委要将对面就付出遮济，真少数。怎我有先甲报告一下，讲我起来今仔打顶会讲2分钟，伊讲无要紧。我今仔是要加讲2分钟呢，就是讲呢，细汉内底咱对着宗教的信仰非常的虔诚。我自细汉就开始行向拜拜较紧。最近政府一个政策，针对着咱的减香灭炉的代志，也就是袂使烧金，袂使点香，这个事件对着咱道教的冲击非常的大。这点我真认反对。嘛真哩反弹，减香灭炉对着宗教的信仰这么严重的代志，地方遮内底相信大家拢有听到，7月23讲咧也要招100顶的庙要进攻总统府，这届内底伫顶礼拜中常会，陈廷辉立委听到了，甲总统讲，你开始做这个工作啊？总统出来问讲，我根本嘛毋知这个代志会变甲安尼。结果又交代环保署也伫7月17下早9点半伫立法院要开这个公听会。我今仔是讲减香灭炉的代志，大家报告一项代志，要讲这2分钟就是咧讲这。细汉阮讲叫我去庙里拜拜，讲今仔日哦，地方爷生日，你著去拜拜先煞买一支金去烧烧呀。我著烧香，著烧金烧烧，著倒。点香烧金嘛毋知影点安怎，点啊，这50几担嘛毋知影，上进这90几个嘛，佫毋知影点安怎。我一讲伫2个月前，人我来食国币，拄着一阵济公话本来伫当机的身躯顶，我借这个机会问讲，最近政府讲要减香灭炉，到底烧香三烧金对恁生命有啥意义？百姓是啥物情形？我就甲你讲，我讲毋对是迄阵当机讲毋对，毋是我信仰讲毋对啊。伊讲烧香就是讲咱人照着人甲神的沟通方式，用香来讲。有分1张香、3张、16、36、72、108，对着代志的严重甲无严重，并保护新民甲上苍来做一个裁决的一个沟通的方式，也就是用香。香了后，除了安尼以外，佫有一个足重大的意义，就是考劝人爱有礼貌、爱虔诚、爱谦虚。香是为顶倒落下。无论是社会上所有的事农、工商好业善，毋通伤计较，将规尾会亲像火虎伊一般，吐露真爱，毋通伤计较，这是点样的意义。若烧金呢？伊讲烧金，咱的金摕起来了，有搭一块金箔啊，迄块金箔啊属金，咱的金纸是属纸浆落去做属木，
点火有热倒了属火，火倒完变火枯落土属土，咱拢爱可以按一个钱属水，安尼叫做金木水火土四一气生太极，太极化两仪，两仪生四象，四象生八卦，864卦是安尼来，因生命得是得迄个气。哦，我知讲安尼点庙甲烧金是即个意义来，所以呢，较早咱来讲，人济一口气，不济一条香，就是即个意思。我讲最近内底5千当那个历史内底，咱家本身对着神明的敬仰甲敬重，就是以烧金烧香，对着一个心灵的安慰了，劝世劝人，做好人，做好事，有好是大人，遵守重道，行向善良的道路。你真对着道教的信仰这样大的打击，但伫几当前叫咱用咱的纸钱集中焚烧，这对咱的打击就非常的大。我著烧香烧烧的金摕来金炉来烧，毋则对。你甲烧烧去参粪扫蓝做伙落去烧，这较有。这对着神明用着环保之名来打击宗教信仰之实，这非常的严重，我非常的无谅解。结果我一个车家人起来看，空气污染全国排名第一个是工厂污染占37%，剩下来乌多巴、汽车、飞机占31%。咱初一15烧一个香，点一个香，烧一个金，或者是神明再来点一个香，占所有的空气污染0.3%，用0.3%来打击着这个罪名，敢灌伫咱所有身躯顶，这咱哪会接受？所以我甲大家报告一个，伫另外一遮内底。7月17，咱的陈廷伟立委有要开这个公听会，伊嘛有来讲，假使伊若来当选着市长，未来放炮绝对用申请，只要要游行放炮的庙宇闹热，申请的路线伊就会准你落办。宗教的信仰绝对自由落去开放。我所以甲大家讲，政府袂使用着这个不明之心，用着减碳排放量来打掉咱宗教的自由。这点我不以为然。啥物咧讲拜拜若有诚心，就毋免放炮甲烧心。迄根本就讲咱百姓咧谈政府斗争，用咱道教来牺牲，靠这个政府咧，这都袂使嘛。所以我才甲大家报告一个，我无希望这个日子来发生。所以我甲董事长讲，歹势给我3分钟时间，甲大家说明一下吼。最后地方爷的生日到啊，来遮唱歌的吼，来遮信徒。借这个机会去甲地方爷点一个香，无点一个平安香嘛无要紧，吼，一站无嫌多，3站无嫌少，进香请万事，诚心就好，安尼好唔好？安尼好唔好？咱这信徒好唔好？听我讲这话，连讲我若咧选举陈李宗诚，甲我甲支持一下呢，吼，祝大家健康快乐，今仔圆满，祝大家拢当得第一，谢谢，谢谢。好，谢谢副议长，也谢谢李宗诚议员，谢谢。谢谢。我们台南市的前副市长严纯佐医师，也是我们现任民进党台南市党部主委严纯佐医师到现场，欢迎。对，那我们也请他上台来为我们致辞。那另外呢，公青里长王金树，王里长也到现场了，欢迎您。欢迎里长，欢迎。好，我们欢迎我们的严医师。感谢咱2位辛苦的主持人吼，咱的5党市长。拄仔咧，甲咱说明咱的建村咱的经理啦吼，咱的徐俊咱的副理吼，还有咱的严区长吼，王里长，咱3位辛苦的裁判先生，咱的李校长吼，来这都无注意甲你看，即摆来看到吼，各位我所敬爱咱所有乡亲士大，大家晚安，大家好。好。再度来参与咱的双子星3公共所举办吼。这个看电视爱社区的这个活动吼，我会记这个我来做副市长的时阵呢，第一档就已经有参加啦吼，普拢是拢参加决赛，决赛拢是最平稳啦吼，所以经由6区吼，伫这个所在，互咱这个社区内底呢，介意唱歌，有那愿意表演的朋友呢，来这个所在，互伊一个这个表演这个空间吼，我想这对规个社区的和谐。对咱规个台南这个文化首都艺术的进步呢，有真大这个帮助。咱是毋是甲咱5党市长吼，甲拍扑一下好毋好吼？以后吼会当愈办吼愈盛大啦吼。
啊嘛希望讲遮个即个得胜的即个歌星吼，会当来参与呢，参与咱真侪即个公益的即个表演吼，会当互咱即个甲咱的公益呢，甲咱的艺术，甲咱的文化呢，甲伊集中做伙吼。啊，我已经离开台南市的即个副市长吼，我伫正月23副市长就甲辞掉，所以即马吼。大市长拢叫我做延前副市长啦吼，延前副市长吼。啊，但是我对社区的关心，对社区的即个关心，同款是无变吼。啊，若有需要顺做啊，甲大家服务免客气，咱大家共同拍拼，互咱台南市咱会较好。我祝今仔日呢，咱的活动当事事成功，大家伫歌声中间呢，找倒来家己的信心，找倒来咱规个社区的快乐。感谢各位，谢谢。谢谢，谢谢恩前副市长。好，来，那我们接下来呢，要请我们的安南区长呢，带领我们的里长们呢，一起上台来为我们勉励，欢迎严区长。那我们也欢迎电气里长高进健高里长，还有凤凰里长王龙，公勤里长王金树。好，一起上台来为我们的选手加油勉励。欢迎区长。好，感谢两位主持人今仔日阮会长吼原来有来啦咱的安副市长咱的五张市长阮遮里长伴济咱今仔日参加的选手济乡亲尤其是3位评审老师，大家晚安，大家好首先也是恭祝咱第5千岁圣诞千秋圣寿无疆，会当祈求咱众神明来保庇咱众先神大德身体健康，阖家平安。今仔日的歌唱比赛圆满成功，会当有好的成绩。而且含遮里长伴，我咱感谢当年来咱上主青三冠王举办这个BB 宽屏、BB 电视卡拉 OK 的翻唱赛。今年有一个名称是用电视啦，爱社区咱透过电视济节目做多元啦吼，嘛有足济不同款的学习拢会使伫电视来展现。咱三冠王上主青有线电视当年来一直伫在地咧经营。伊嘛希望讲透过电视提供咱济大众吼足济真好的资讯啦，嘛讲真好的环境吼，互咱踮厝内就会当知影大细细的代志，是会当讲伫娱乐啦、学习啦等等方面拢有当参与啦。所以用电视爱社区，这是公司啦吼提出来的即个推动的即个政策。咱嘛会当感受到讲，即间公司真正是足认真的经营，咱值得咱甲支持。希望讲伊除了办即个卡拉 OK 每年即个比赛以外，足济方面伊拢会当发挥，来甲咱社会大众来做服务。而且再次感谢大家，祝大家平安健康快乐，感谢，谢谢。相信大家都会有唱得更有活力。没错，那其实呢，刚刚我们也有提到哈，我们真的好像变成一个传统。我们第一届，我们好像从一开始，我们的第一场的初赛一定是选择在我们的安南区来进行初赛。没错。对，那其实呢，我们每一场的初赛呢，都会选择特别在我们的各区。非常具有指标性的地点来进行我们的初赛，就是希望透过我们的活动呢，让我们的朋友对我们的各区的发展可以更多的认识跟了解。而且呢，在每一年比赛的时候，我们都会发现我们各区都有发展各自的新的亮点。对那至于今年我们安南区新的亮点是什么呢？是什么呢？待会呢，我们要透过一段影片来告诉大家哦，因为答案就在影片当中，来看看谁是亮点，好吧？对，那个亮点非常的亮。来，好，我们一起来欣赏这段影片。请看影片。你像啊？姑娘，你毋是咧看我的故事，
用看的伤慢啦，我用讲的较紧。你真正是地成功。我哪感觉你看起来亲像安人开区长干升旗啊？你听我讲，就知影是也毋是。讲到台湾，就必须要讲到这个定河之战。西元1661年，我率领几百只的舰队，对罗里门港登陆北山尾岛，进入台港内海，一直到1662年打败荷兰人。所以这个所在后壁的人较识这个府城天险这个石碑。讲起来，那小淡薄是真的啦。我哩个咧，操蛋，分家规，讲慢甲笑袂晓啊。到今啊，你阁唔相信我？无要紧，我带你来台湾历史博物馆，看我英勇的事迹。到时阵，你就知影我是毋是咧分家规。我去就去啊，想惊想啊，唔过咧拍铁锤。有看到无？我讲咧分家规，我讲的无唔对吧？无唔对啦，但是莫互小女子计较啦。外观是由1350片显目的太阳能面板，加405片钢印玻璃组成的光电分墙的台湾历史博物馆。馆内展示以台湾为中心，运用生动的造型甲模型，让人体会数百年来各族群如何来到台湾，如何运用各种交通工具行走台湾等等，真是一个令人怀念、感性又具有教育知性的博物馆。台港国家公园伊的位置就是伫原来的台港内海内底。过去因为山洪的爆发大量的污迹互这个所在变成一个湿地先民一直开发做盐田渔温互这个所在充满了生态的这个湿地。台港国家公园伊伫民国98年正式的成立，是咱台湾第八座的国家公园。伫这个特色内底伊有文化开台的文化，佮有一个丰富的这个生态保育做伊的特色。以后侪的生态保育佮咱历史的这个传承拢是伫这个国家公园内底会当来推广。四草湖是咱台港内海留下来一个遗迹，伊的位置拄伫河海这个交界，所以伊的这个生态是多样。这个湿地有足丰富的生产力，所以吸引到咱足侪野生动物包括野鸟啦、鱼虾金等等来这生产。咱这是红树林的故乡，伊的种类甲数量是咱台湾上济的。即摆咱坐伫遮，就是咱讲的四草绿色隧道，是一个生态旅游的好所在。但是即摆时代改变，大家用人手一机，手机的智慧型的手机手机的科技进步是真恐怖呢。科技物件你敢捌？我逐工拢有咧观察坊间众生的动态，科技的发展我嘛有了解。即马我就带你来找一位科技新移民颜英宏。咱传统的养殖这个藻类生长足紧所以这个水质容易有氧化有一寡鱼虾就容易致病所以今仔日咱来找一位科技新移民颜英宏先生咱甲请伊来甲咱介绍这个科技的养殖方式。是厉害。咱这台是一个太阳能干燥机具，这个太阳能干燥机具有什么特别的所在？就是利用太阳能热水转热风，然后去烘干咱要烘的药草。咱这个药草就是黄花蜜菜，伊这个会当淋入饲料内底，互鱼虾食，会当互鱼虾呢身体健康、头好壮壮，较袂生病，嘛会当平安过冬。
啊，伊这药草最主要是要取代迄个传统的抗生素的使用，安尼就会当减少伫咱的养殖环境内底化学药的使用。啊，这个系统呢有一个最大的好处就是讲，伊是非常节能的，因为伊无用到这些电力，伊用太阳能，佮用风力。啊，若真正无太阳无风的时阵，咱佮切四电。哦，想要讲，大林啊，你有敢若地道又无地看呢，好赞啦！算你有眼光。台江大道13.8公里，即马已经全线通车。东边接北岳环道路，西边接十文溪景观大桥。山海圳绿道为台南市民营造一条绿色亲水休闲农道。未来加上滨海公路第61线通车了后，以及台南国际棒球村完工，安南区绝对是一个发展文化、生态、科技的好所在。安南区长颜成奇做了袂歹，明天我若转去天庭，一定会变走玉帝，来记一支大功。我拄则想做帮忙。啊，卡拉 OK 时间到啊啦！我要赶紧到现场，看网中迄位大人是毋是颜成奇区长啦？大家都傻眼，对不对？对啊，到底新亮是不是点区长的？对啊，新亮点，对啊我们终于知道安南区的新亮点是原来是区长。完了。好，好所以我们待会区长真的为了我们今年这支影片呢，对啊特别了也不能说牺牲摄像，也不能这么说，也没有哎，他对啊可以去拼那个最佳男主角了。对啊你看金我们拿钟奖这支去报名。应该是不错。对啊，谢谢去挑战唱歌之后，你看演戏也这么厉害。对，哦今天呢，我们的区长待会还是会为我们高歌一曲，所以大家也要期待一下。对对，好，我们今天现场有非常多的长官跟贵宾莅临，那这边是不是也帮我们做介绍一下？对，好，那刚才呢，我们陈廷飞立委呢，一定今天拖做这一瓜拖哈，是刚才有来现场跟大家做过勉励了。那我们现在也欢迎市议员王景德王议员，欢迎，欢迎安南区长严升旗严区长，欢迎，安南区里长联谊会长蔡和峰蔡会长，欢迎，还有滇西里长高进健高里长，欢迎里长，凤凰里长王龙王里长，欢迎。好，那等一下呢，陆陆续续还会有一些贵宾到现场，我们再补充做介绍。好，那待会呢，我们要先进行一段我们的颁发我们的感谢状哦，因为我们今天的开场表演呢，是由我们台南社区大学台江分校这群非常可爱的小朋友带来精彩表演，所以呢，现在呢就要请老师带着小朋友一起上台。那我们也欢迎有线电视的联制中心陈建春、陈协玲来上台为我们颁发今天的感谢状，谢谢他们今天非常精彩的表演，来，我们一起上台来。来，让我们的现场活动呢，一开场就相当的热闹哦。对，来要拍照的家长们赶快哦，对，哇，站好位置一下。我们这些小朋友的肚皮舞真的越跳越进步，越跳越好哎。好，我们欢迎，非常的精彩。欢迎我们陈建春、陈协玲。好，要颁给我们中间这一个非常漂亮的小女孩，来看着前面哦。其实哦，这几年呢，都是由我们的小精灵肚皮舞班的小朋友来进行表演。对。那每年呢，我们都可以发现他们每年不同的成长。对呀。对啊，有的小朋友而且都越来越漂亮。对啊，而且练这个肚皮舞身材也越来越好。是。好，谢谢你们今年带来这非常精彩的表演，谢谢。谢谢。好，那我们也要先请我们陈建春、陈协理先留步一下。那我们也要欢迎我们今天非常重要一个人物哦，就是我们的卡拉 OK 呢比赛到第11年一个非常重要的推手。对，我们欢迎我们有线电视的董事长吴顺的吴董事长来到我们现场，欢迎董事长。好，那现在就请我们陈建春、陈协理我们支持。咱现场王景德王议员，那咱安南区的大家长颜成奇颜区长，即摆应该叫颜成功啦，颜区长。那咱迄个安南区咱里长联谊会会长蔡会长，
高志坚高里长另外还有凤凰里的这个王荣王里长现场咱的3位评审咱这所有现场所有的来宾咱的选手电视机头前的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吼。第11届非常无简单，阮主持人已经讲有足侪单位咧甲阮斗相共，阮每一档嘛拢对安南区这边来起跑是安怎呢？每一档阮来看安南区报名的人数拢上介济，现场的观众非常的热情，咱选手拢有真好的这个成绩来表现，所以伫即大家来感谢咱安南区所有人的支持对阮这个活动一直来甲阮鼓励，一直来甲阮斗相共。阮这个活动咱办11档，除了有咱遮选手非常的斗相共之外呢，阮有足侪迄个合办的单位包括有讲山叶机车、快乐电视，然后这个快乐电视台，然后还有富力电视台，然后阮今年又有加一个新的伙伴叫中华邮政的台南邮局所以咱今年参赛者拢有摕一张咱特制为着咱卡拉 OK 这场所这个印制的这个邮票各位若准讲有进入到决赛，恁的这个唱歌的表现，恁的相片会伫咧阮邮票的背面，就是阮邮票迄个背板点管后面会有各位参赛者的照片，所以大家希望咱的选手大家会当真专业互恁进入决赛的时阵会当留一个上好的纪念。较早阮每一档的卡拉 OK 表演的比赛，拢叫爱在社区卡拉 OK 欢唱赛。阮今年改名，阮今年改做用电视爱社区的比赛。是安怎呢？因为台南市已经全数位化，到目前也有一段时间阮数位机上其实功能有愈来愈侪。阮现场伫我的右手边是大家，阮有一个这个有线电视数位化机上盒的这个展示空间大家各位当去看咱有足侪物件会当使用的，咱会当用咱这个电视来了解咱社区的一寡情形，也会当互咱的生活变做更较便利。譬如讲，你若要兑发票，较早你讲爱看报纸可能一张伫遐显，即摆毋免透过阮的数位机上你只要输入你的发票号码后壁3字就会使你就会当看到阮你会当去对你的发票。另外呢，譬如讲今日天气，头久咱活动要办的时候，我也足担心的因为乌阴到底会落雨袂落雨？透过阮的数位机上你会当看到阮天气7天来的状况。包括台南市，包括咱所有台湾。你要出门，你也感觉讲，今年今日要出门，唔知咱的国道是咱的快速道路交通状况唔知好啊唔好，无要紧。你要出门进前，你会当看数位机上你会知影讲，咱的国道状况即摆是安怎？你若要坐公车嘛 OK， 阮的数位机上嘛会当输入，互你去看咱公车的一寡交通状况。所以数位机上其实阮咧使用的时阵，就是要互咱的居民，要互咱的用户会当透过数位机上除了看电视以外，会当互咱的生活更较便利。大家头我主持人有讲过，讲阮会办，较早拢是用问的嘛大家拢用讲的。今年阮换一个方式，用操作的。所以，等下恁有兴趣的，当去阮业务迄边遐来报名，展示区迄边报名，你会当来现场参加阮的这个操作比赛。你若操作了真好，还是操作了嘛袂歹，拢无要紧。阮拢会送你一个奖品。最后，大家头我主持人讲过咱今仔日是咱这个迪富沉水圣诞千秋的系列活动之一大家来恭祝咱迪富沉水圣诞千秋恭祝咱今日的活动会完满成功现场所有来宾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谢谢协理，谢谢。那我们现场呢又来了贵宾我们欢迎我们台南市的前副市长严纯佐医师，也是我们现任民进党台南市党部主委严纯佐医师到现场，欢迎。对，那我们也请他上台来为我们致辞。那另外呢，公青里长王金树王里长也到现场了，欢迎你，欢迎里长，欢迎。好，我们欢迎我们的严医师。感谢咱2位辛苦的主持人咱的5档市长，拄来甲咱说明咱的建村咱的经理啦咱的徐俊咱的副理还有咱的严区长王里长，咱3位辛苦的裁判先生，咱的李校长来这都无注意甲你看，即摆来看到各位我所敬咱所有乡亲时代，大家晚安，大家好。好。再度来参与咱的双子星3公共所举办这个
看电视爱社区的这个活动吼。我会记即个我来做副市长的时阵呢，第一档就已经有参加啦吼。普拢是拢参加决赛，决赛拢是水平稳啦吼。所以经由6区吼，伫即个所在，互咱即个社区内底呢，介意唱歌，有若愿意表演的朋友呢，来即个所在，互伊一个即个表演即个空间吼。我想这对规个社区的和谐，对咱规个台南即个文化首都艺术的进步呢，有真大即个帮助。咱是毋是甲咱5党市长吼，甲拍扑一个好毋好吼？以后吼会当愈办吼愈盛大啦吼。嘛希望讲遮个即个得胜的即个歌星吼，会当来参与呢，参与咱真侪即个公益的即个表演吼，会当互咱即个甲咱的公益呢，甲咱的艺术，甲咱的文化呢，甲伊集中做伙吼。我已经离开台南市的即个副市长吼，我伫10月23副市长就甲辞掉，所以即马吼，赖市长拢叫我做延前副市长啦吼，延前副市长吼。但是我对社区的关心，对社区的即个关心共款是无变吼。若需要顺做甲大家服务免客气，咱大家共同拍拼，互咱台南市咱来咱好。我祝今仔日呢，咱的活动当事事成功，大家伫歌声中间呢，找倒来家己的信心，找倒来咱规个社区的快乐。感谢各位，谢谢。谢谢，谢谢恩前副市长。好。来，那我们接下来呢，要请我们的安南区长呢，带领我们的里长们呢，一起上台来为我们勉励。欢迎严区长，那我们也欢迎电气里长高进健高里长，还有凤凰里长王龙，公旗里长王金树。好，一起上台来为我们的选手加油勉励。欢迎区长。好，感谢2位主持人。今日阮会长吼，原来有来啦，咱的安副市长，咱的5党市长，阮遮里长伴，咱今日参加的选手，乡亲，尤其是3位评审老师，大家晚安，大家好。首先也是恭祝咱第5千岁圣诞千秋圣寿无疆，爱当祈求咱众神明来保庇咱众先神大德身体健康，阖家平安。今仔日的歌唱比赛圆满成功，会当有好的成绩。而且含遮里长伴，我感谢当年来咱上主青3冠王举办这个美美宽屏、美美电视卡拉 OK 的翻唱赛。今年有一个名称是用电视啦，爱社区。咱透过电视这节目足多元啦吼，嘛有足侪不同款的学习拢会使伫电视来展现。咱3冠王上主青有线电视当年来一直伫在地咧经营。伊嘛希望讲透过电视提供咱一大众吼足侪真好的资讯啦，嘛讲真好的环境吼，互咱踮厝内就会当知影大细的代志，是会当讲伫娱乐啦、学习啦等等方面拢有当参与啦。所以用电视爱社区，这是公司啦吼提出来的即个推动的即个政策。咱嘛会当感受到讲，即间公司真正是足认真咧经营，咱值得咱甲支持。希望讲伊除了办即个卡拉 OK 每年即个比赛以外，足侪方面伊都会当发挥，来甲咱社会大众来做服务。而且再次感谢大家，祝大家平安健康快乐，感谢，谢谢。各位来宾，大家晚安，大家好。落山，亲像生命无光线，霜风若反面看，我像风中的迄粒沙，情是无依无我，
心也连落涂骹，无人会我敢会寒，无人会了解我心痛，这款假设，甘注定是我的命。啥人听？啥人听？啥人听我的心声？对倒行，对倒行，行对倒位才会开我？亲像天连锁双脚，连喘气也会惊。怨一声，叹一声，伤心愿变注地歌。回头看，回头看，看阮一支雨一支汗。希望人生不是目屎只水干。谢谢。谢谢编号28号林明达先生。接下来欢迎编号29号高欣小姐所带来的歌曲是《天地无目睭》，掌声欢迎评审，然后现场观众、嘉宾，大家好，带来这首《天地无目睭》，谢谢。我已经忝啊，不愿搁忍受落去，但是你的自私，亲像石头无心，不管我满身伤痕，你在你享受，当作我是破无自由。我真正忝啊，无想要继续落去，偏偏我一生放伫这丛大树，不管我苦苦的求，你不能手，到底我要安怎忍受？我是顶世人，甲你的冤仇，如今才放我散休。天地无目睭，找无人来解救。卡住一世人，了了不着想，我甘愿替生命来换自由。主持人、评审老师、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已经忝啊，不愿搁忍受落去，但是你的自私，亲像石头无心，不管我满身伤痕，伫做你享受，当作我是破无自由。我真正忝啊，无想要继续落去，偏偏我的一生跋伫这丛大树，不管我苦苦哀求，你不能手，到底我要安怎忍受？
耍的来，我们要来安排一场轰动武林、惊动万高的演出。没错，因为接下来呢要上台表演，这个团体呢，哇，真的是来头不小呢。没错，他们就是在今年呢、拿下了国际世界街舞大赛台湾站团体组亚军的街舞团体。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 OA Studio， 掌声欢迎。DJ, bring that back. You ain't never had a track like that. Like slap, booty go clap. Roll up in the beans, looking like a teens. When I rock, make it bop in my car, and it bang, bang, bang like go I wake up, I wanna go there. Do you love me? Hello. Let's go. Young money, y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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ung money. Love and a taste of my night. All you girls in here, if you're feeling thirsty, come on, take a sip, 'cause you know what I'm serving. Shimmy, shimmy, yeah, shimmy, yeah, shimmy, yeah. Drink, swalla la la. Drink, swalla la la. Swalla la la. Swalla la la. Shimmy, shimmy, yeah, shimmy, yeah, shimmy, yeah. Drink, swalla la la. Drink, swalla la la. Swalla la la. Swalla la la. Bad girl, no swallow nothing. Word to the Dalai Lama. He know I'm a fashion killer. Word to John Galliano. He cupping that Valentino. Ain't no telling me no. I'm that bitch and he know. I gave these bitches 2 years. Now your time's up. Bless her heart, she throwing shots, but every line sucks. I'm in that cherry red foreign with the brown guts. My shit slapping like dude did LeBron nuts. Young money, swalla la la. Jay-Z, freaky, yeah. Swalla la la. My freaky, freaky, yeah. 谢谢，谢谢哇，好精彩的演出！来，我们大家先请留步一下请留步来。哇，在我们下面看的都是目瞪口呆。请问一对下啊，42岁的妇女可以参加吗？可以吗？可以，你在说你吗？哦，对啊，哎，这样不小心讲出我的年纪了。我知道在下面看就觉得哇，年轻真好呢。对啊，超级有。对啊，好像这种年纪来不及参与他们了，所以只好努力的。积极的，就希望你们可以进军，好不好？对，可以越来越厉害，越来越强。
对我们 OSDU 不简单哦，真的他们8月份要代表我们台湾去参加世界级国际的世界街舞比赛，大家是在这里掌声，拿冠军，对，要拿冠军回来哦，拿冠军回来，下次在这边表演就不一样了，舞台又更高一点，你知道吗？升降舞台，你们出来的时候会有烟，好吧？然后你们从下面直规格接慢慢就不一样了，对。好，所以呢，我们现在要鼓励他们。是不是？我们是不是要邀请一位非常重要的人物上台呢？对，那我们要先讲一下缘由，因为我们 OS Studio 呢，它其实呢，他们的成员都是上班族跟学生，真的。对，然后因为我们要去参加这个世界级的比赛，其实这个补助经费，那建户不在港波州，哇，那怎么办呢？他们只好用募资的。对对，那你们现在募资的状况怎么样？现在大概有59万，59万哈，哇！可是这个距离。他有一个目标需要说达成，就是比较可以去到国外来参加比赛嘛，有一个目标的金额嘛。好，就是基本上我们参加这个比赛，因为它是一个多人的排舞比赛，所以我们团队有20个人。那这20个人基本上是一个都不能少，所以一个人去到美国至少要花8到10万，然后。因为大部分有些是学生或是刚出社会上班族，所以我们是希望能够靠自己的力量，可能像是谈企业赞助或者是募款的方式，可以减轻家里的负担。对，那当然因为一个人8到10万啊，20个人最少就是160万，但我们也希望就是可以靠自己的力量，所以我们打算就是募到80、100万这个目标。对，没错。哦，所以呢，我当属队伍拿做挺呢，非常挺，因为这个是有关我们哦，这是我们台南的街舞团体，也是我们台湾的面子，所以呢，咱当属队伍的特别呢，我们来帮红包，也是要帮他们来募资。我们欢迎吴顺德吴董事长，欢迎董事长。大家好，我用台语讲，互恁较有印象吼。简单讲啦吼，这是我做好的朋友、做好的同事的做囝，前1、2礼拜带来公司拜访，就是拄啊遐话啦吼。这是咱台南之光吼，得全国第2名。8月要参加世界杯的啦，拄啊，所以我就用安尼当做到的部分，媒体的部分全部拢去帮忙。当然，因的这个舞艺啊。会使讲台湾肯定所以全国第2名。那当然，今仔这个卡拉 OK 这个表演已经排好啊，但是我会讲安排一个互因露出。上较重要，咱就是真正肯定因的精神，甲因的舞艺无简单，因这都是 pro 级的哦。我甲探听起来，我本来嘛是 LKK 啊，说什么叫街舞？到尾好问阮囝，阮囝什么大学读大学啊，结果伊的同学读高中的时阵，拢是因的学生啊。因就是专门咧教高中、甲大学的这个老师，拢 pro 级的，所以是全国第2名。拄好配合拄好卡拉 OK 比赛，拄好迪友千岁的圣诞，所以明仔载我特别邀请伊，明仔播3点到5点，2点钟的时间，叫做五战厨王，哦耶！所以这个部分嘛要参与，明仔载有40个人，要来遮表演，所以我会这个借这个机会，我用电媒体拢广告，海报拢有设计，嘛希望。这个代志，互大家了解咱台南的宝贝，希望咱大家人有钱出钱，有力出力，精神上嘛，甲因鼓励，甲因肯定。咱在座的乡亲时段，搁拍一波，甲因鼓励一下。那我借这个机会，明仔载除了因的表演以外，这个伫遮我来感谢公司，感谢代表公司啦，感谢所有的乡亲时段每一档所办的卡拉 OK 大家遮来支持，对公司遮来爱护，阮会搁继续。那伫遮我代表12点南天宫管理委员会。欢迎大家，邀请大家这个明仔播，咱来做伙来五战厨王哦耶，来看因的2点钟的这个表演。然后明仔远开始，16、17、18农历都是礼拜拜2、3天暗时拢有金光戏大型的金光戏。那重点伫这个正月18，正月6月18下礼拜2迪虎千岁这个圣诞咱迄个到。2点半，迄个播2点半，同款。阮也是准备迪虎千岁交代，准备即个素食的平安糯米，要了所有的善心大德，食饱食平安。然后3点左右，咱就要过七彩平安桥精油，祈安祝福。这拢完全免费。这个部分热烈欢迎咱所有的乡亲，咱这时段弟兄阿生会记得拜拜，来过七彩平安桥。同时间呢，咱明仔的播再次邀请大家，咱做伙来甲OA加油，大家小可甲传播出去。最起码，互因精神上
嘛有一个足大的正面的肯定甲鼓励。啊，当然伫公司的部分吼，咱就是特别安排这未来的总决赛，吼嘛是安排。但是呢，较可惜的就是拄好低富潜水轮6月18，吼，低富潜水这个圣诞轮6月18，只要办平安夜，吼。啊，因拄啊伫美国咧比赛，所以无法度来陪，即个也互阮足侪只的即个时代来看吼。啊，会了解讲哇，咱的年轻朋友啊，即个新世代啊来结合着咱即个宗教，吼，会当即个物件，我感觉这宗教的优质袂歹吼。新世代会当甲即个宗教来结合，我感觉这是有真好。即若伫即个平安夜百几道安尼大的舞台啊来表演，大家会讲啊，毋捌看过啥人跳舞遮好诶。吼，咱所以伫遮即个机会，甲大家邀请啊嘛，再次来甲咱学的。来，感恩鼓励者，好，谢谢，谢谢。OSD 加油，为我们台南，为我们台湾争光。好，那我们吴顺德董事长呢，也颁发红包。哇，你看街舞拍照的时候果然不一样哎。好，鼓励他们呢，能够董事长要不要摆一个 pose 一下，也来街舞一下？哇！好，谢谢。那也预祝我们 OS Studio 呢可以获得到我们的国际的冠军。好，加油！恭喜，加油！到后来才发现爱你是一种习惯，我学会和你说一样的话，你总是要我在你身旁，说幸福该是什么模样，你给我的天堂其实是一片荒凉。要是我早可以和你一刀两断，我们就不必在爱里勉强。可是我真的不够勇敢，总为你忐忑，为你心软。毕竟相爱一场，不要谁心里带着伤。我可以永远笑着扮演你的配角，在你的背后自己煎熬。如果你不想要，想退出要趁早，我没有非要一起到老。我可以不问感觉，继续为爱讨好，冷眼地看着你的骄傲。若有情太难了，想别恋要趁早，就算迷恋你的拥抱，忘了就好。谢谢。谢谢。桌椅上停留着静静，玻璃瓶里插满香香森林，青春嫩绿的很鲜明，白夜窗折射的光影，像有着心事的一场表情，而你低头拆信，想知道关于我的事情，竟在如今炎夏风里摇晃曾经。
爱情终究是一场空。谁说我俩的过去尽在不言中？别忘了我曾拥有你，你也曾爱过我。当你留给我不想接受的伤痛，爱情到头来还是梦。别说我俩的世界有太多不同，就说你已经忘了我，你就要离开我。谁能够告诉我是否付出太多，就当我从来没有过，还是消失在我心头。谁曾经提醒我的爱没有把握，就当我从来没有过，还是忘了你，忘了我。谢谢今天的比赛进行总奖评，那我们掌声欢迎文杰老师，欢迎文杰老师。哇，文杰老师迫不及待要赶快上台帮我们讲评哦，跑得好快哦。那咱各位咱的现场的嘉宾、贵客，大家晚安，大家平安。有咱的双子星三冠王的吴董事长，有咱的电视里的袂使搁按电视里先讲，爱先咱按的理长、联会会长，咱的蔡丰蔡会长，搁咱的电视里郭俊健郭理长，有咱的王理长吼。有咱的这个主笔公所主任秘书，搁咱的评审老师，今仔日吼3个人伫遐，讲什么人要起来讲，2个人随比过来，叫我起来讲。这个奖评这个部分，我想要甲咱好朋友报告就是讲，今仔日真侪参赛者起来比赛，拢还搁咧看电视，迄就是已经完全无准备好势来比赛，吼，这点最重要的。因为咱来参加比赛，什么叫做比赛？比赛就是伫咧比赛过程的当中，无论台风啦，无论你的唱歌啦，无论你的音准啦、节奏啦、表情啦各方面，拢是咧伫咧比赛的内底面。咧唱歌比赛，咱既然甲来到即个所在比赛，咱就是爱先甲咱家己的服装顾好势，就甲咱亲像迄个老师伫咧教室，伊就穿老师的衫，医生穿医生的衫，护士穿护士的衫，艺术修养，所以真侪咱即个参赛者。伊起来比赛，虽然伊表现袂歹，但是伊有当时会投票电视，有当时会紧张，目睭毋知要看对去。这拢是咱的参赛者有真侪即个问题存在吼。有诶真侪人唱了真好，但是伊今仔日有可能失速。所以今仔日的参赛者，逐个人拢唱了真好。只是要甲好朋友报告，就是讲每一个参赛者拢是上优秀的，但是爱比，毋是你唱了无好。是因为别人比你的错误较少。当在比赛的时候，我们比的就是错误谁比较少。像头拄仔咱有起来唱歌的人，有的人唱伊咧唱歌，伊做伊表演，但是伊的声根本就无出来。有咧唱歌完全无听到伊的声音。这种伫咧唱的过程的当中，拢是家己本身会知影。搁有唱歌是用咱的声音来控制大细声，毋是用麦克风的远近来控制大细声。有的人举到遮。迄根本就完全拢无听伊的声音，所以伊甲当做一个是张惠妹演唱会100几万的麦克风吼，所以甲咱的现场的参赛者报告，大家人拢真优秀，大家拢真好，就甲咱亲像参加奥林匹克的咱的即个跑步比赛，拢是每一个上界优秀的去比赛，但是总是有人会加一点点啊，有的人会减一点点，因当中可能差0点几尔，所以讲。今仔日比无过，朋友你莫甲即个比赛当作讲足重要，比无过就敢咱亲像天要帮落来共款。我嘛是过去歌唱比赛，我嘛是安尼一直比，一路比来比到尾啊，我就按电台去主持啊，我来按回来主持啊，我就去写歌、词曲创作，我即摆做这练，这一步一卡印了起哩。所以不用太急着说，我一定得爱偌好的成绩。过去我咧比赛，我冠军的球嘛足少，我有当时拢2、3、4、5啊咧后壁遐，那我嘛是共款继续咧比。反正总共一句就是歌唱比赛是咧唱，大家人心情欢喜的。
用做欢喜的心情，莫我今日我要比赛，一定特别爱摕偌好的成绩，啊是讲我来这个所在，啊若无摕到冠军，天就是要放落来。所以咱的比赛时阵，大家人将着咱的这个比赛过程的当中，当作是一种享受，啊来这个所在以歌会友，甲别人的优点捡起来。咱别人写的成绩，咱写甲遮尔好，当然啦，每一个人的成绩无共款哦。经歌足重要，今仔有真侪熬笑的人，伊的歌经了无好。迄个论曲伤歌的歌吼，莫紧；迄个关键音论曲伤歌的歌莫紧。迄个歌对你来讲，咧比赛，你除了你有足有实力的，啊若无咧比赛，关键音论曲差伤济的歌，你绝对会受伤。所以啦，一寡经验，甲咱的好朋友分享。我无一定会比别人较高，但是我要甲你讲的就是讲，我哋伫即个所在评审，就是要评看什么人会唔对较少，安尼什么人唔对较济。伫遮甲咱的现场好朋友来甲咱做一个报告，感谢，谢谢。哇，谢谢文杰老师这么精辟的见解，感谢。现在精彩紧张的时刻来了。好，首先呢，我们要先颁发的是我们第一阶段台语组的成绩。首先，我们要公布的是最佳舞台造型奖，我们恭喜编号28号林明达先生，恭喜你，恭喜！那我们邀请公青里长王金树王里长上台为我们颁奖。恭喜我们最佳舞台造型奖林明达先生，恭喜你！来，林明达先生呢？林明达先生，请问有在现场吗？有，来。从我们的庙里跑出来，恭喜！哇，我们林明达先生呢，今天准备这个造型呢，对，非常的帅气。现在赶快把那个刚才的造型再穿回去。刚才还有戴了一个眼罩，好，非常恭喜！所以我们刚才像老师讲的一样也要有特殊的装扮好，来，我们请留步，待会要一起合照。来，里长，我们先请留步。紧接着呢，我们要颁发的是最佳舞台魅力奖，我们恭喜编号29号高欣小姐，恭喜你！好，我们也邀请安南区长严升旗严区长上台为我们颁奖。我们恭喜我们安南区呢最佳舞台魅力奖由29号高欣小姐来获得，恭喜你！那我们最佳舞台魅力奖呢，你要获得我们的奖金1000元以及奖状。再一次恭喜编号29号高欣，恭喜你！恭喜！好。接下来要公布我们台语组前3名的成绩，我们恭喜第3名，请往前站一步，恭喜28号林明达先生，恭喜你获得我们的第3名。对，我们邀请电西里长高金健高里长上台为我们颁奖，恭喜！哇，那同时获得了舞台造型以及我们前3名第3名的奖项。来，我们请高里长上台为我们颁奖。他的总分是275.8分，恭喜林明达。那第3名呢，同样获得我们的奖金1000元以及奖状。好，恭喜！接着呢，要颁发的是我们的台语组第2名，恭喜编号23号刘义轩，恭喜你！好，我们邀请安南区里长联会长蔡和峰蔡会长上台为我们颁奖，恭喜编号23号刘义轩，恭喜！好，那我们编号23号刘义轩呢，他所比赛的歌曲的曲名是天地无目睭，那总分是279分。那第2名呢，可以获得我们的奖金2000元以及奖状。对，那前3名都可以进入我们的总决赛恭喜刘一轩！好，来，紧张的时刻来了哦，第1名，紧张的时刻来了，来，我们公布我们台组第1名，也请往前站一步，我们恭喜29号高欣获得我们的台组第1名，恭
喜！那我们请区长严胜启严区长来帮我们颁奖。那我们台语组第一名呢是29号的高薪，对，那他演唱歌曲也是 Today 无晚秋哦。总分是280分，跟我们第二名只差1分哦。对，所以呢，他同时获得了最佳舞台魅力哦，跟我们的第一名。好，来，我们全体一起哦，来往前合影留念哦。所以通常呢，就是服装造型啊各方面的话哦，如果你的表现都很好，像刚才文杰老师讲的，那你的分数整个分数就会提高哦。好，谢谢。好，非常恭喜，再次恭喜，谢谢，也谢谢各位贵宾为我们颁奖，谢谢，恭喜，恭喜恭喜。好。接下来呢，要颁发的是我们国语组的成绩。首先要颁发的是最佳舞台造型奖。我们恭喜编号14号陈建甫先生，恭喜你，恭喜！那我们邀请电器里长高进健高里长上台为我们颁奖，欢迎高里长。也再次恭喜我们编号14号陈建甫先生。哇，刚才他有挥舞着他的扇子，配合他的歌曲哦。其实他的演唱歌曲非常有意境哦。对，来恭喜陈建甫先生获得我们奖金1000元以及奖状。对，那他比赛的歌曲呢是《掌心》哦，比较少听到的歌曲哦。好，恭喜恭喜恭喜！好，那接下来呢，要颁发的是最佳舞台魅力奖。我们也还是要再次请他往前站一步。编号14号陈建甫先生同样获得我们的最佳舞台魅力奖，恭喜恭喜！那我们邀请安南区里长联谊会长蔡和峰蔡会长，再麻烦您上台来为我们颁奖。哇，同时获得我们最佳舞台魅力跟最佳舞台造型哎，所以他歌曲的意境都有配合到了，所以受到我们评审的青睐哦。好，最佳舞台魅力奖可以获得我们的奖金1000元以及奖状。再一次恭喜陈建甫，恭喜你，恭喜！好，接下来颁发前3名喽。好，我们国语组第3名，恭喜编号11号李银轩，恭喜！好，我们邀请公庆里长王金树王里长上台为我们颁奖，恭喜李银轩。那第3名呢？我们编号11号的李银轩演唱的歌曲是《听见下雨的声音》。对，其实大家应该有印象啊，刚上台的时候拿了一把雨伞，对，非常的可爱，印象深刻。对，那第3名呢，获得我们的奖金1000元以及奖状。好，恭喜恭喜！哎，也在后面稍等一下，我们待会进行大合照。我们紧接着公布第2名，我们编号17号林大奇，恭喜！好，恭喜！那我们一样了，邀请我们台上的蔡和峰会长来为我们颁奖。我们第2名编号17号的林大奇演唱的歌曲是《忘了你忘了我》，王杰的歌曲哦。总分是275.5分，第2名可以获得我们奖金2000元以及奖状，恭喜！非常恭喜！好，紧张的时刻，我们要公布的是我们国语组的第1名。哇，第1名呢？编号16号黄宪荣先生，恭喜！好，我们邀请安南区长严区长上台为我们颁奖。我们编号16号黄宪荣先生呢，获得我们安南区国语组初赛的第1名，演唱的歌曲是《趁早》，总分是277分。那我们的第1名可以获得我们的奖金3000元以及奖状。那我们今天呢，进入前3名的初赛前3名都可以参加我们的总决赛哦。好，来，我们一起向前进行大合照，合影留念。好，我们站集中一点哦。非常恭喜以上得奖的，其实今天大家表现的都很好了哦。恭喜我们国语组所有的得奖者，也提醒你们要记得到我们的报到处去领取你们的奖金哦。来，我们请区长刘富
喽。对，因为呢，接下来呢就要抽出我们今天晚上的最大奖，32寸的液晶电视，大家期待很久的。提醒大家，哇，你看大朋友小朋友往前站了，唇跟脸请拿好。好，一定要本人在现场，不可以带领哦。好，那我们唱名3次，如果不到就把机会让给别人，好不好？哈，所以请大家注意听。好，来。我们现在就请区长来帮我们抽出今天的幸运儿，可以获得32寸的液晶电视1台哦。哦，区长可以拿回做脚的哦，要以示公平。嘿，哎，悄悄的。对啦，啊无本来吼，那念的吼，伊就无机会啊咧，哟。啊，敲好啊哈，我倒一个哦，好来。安尼较无作弊的嫌疑了，对啊，好啊，来，安尼嘛倒一个，好，接下来就请来用，李王爷安尼见证一下，好，李王爷来见就对啊，无事无骗的吼。啊，拄啊得奖的吼，恭喜啦，迄嘛真实在，但是这台电视哦，32寸的嘛，袂细台呢。对，电视爱社区哦，这袂歹。没错，来，我们看看池王爷中意哪一位？哇，林大奇哦，林大奇，我们恭喜我们国语组第2名的得奖者，可以把我们32寸的液晶电视带回去。哇，好幸运哦！来，赶快上台。啊，这个有够奇啊呢？够奇的吗？啊，我嘛有做奇啊，伊也做奇啊。对啊，哇，池王爷挑选的哦。好，我们恭喜林大奇获得我们32寸的液晶电视，恭喜恭喜恭喜！那我们在其他区每一区也都有1台电视，是的，大家都可以去参加，还有机会得奖。恭喜，谢谢区长，也谢谢区长，谢谢。好，也再一次谢谢我们所有的现场的长官跟贵宾呢，今天晚上莅临我们的活动现场。那也提醒大家，我们下一场的比赛呢，在7月29号南区的初赛，也欢迎大家呢到我们的南区区公所前的广场，一起来为我们南区的所有参赛者加油打气。对，那今天的初赛呢圆满结束，谢谢大家，晚安，拜拜。